你来这边都有啊？几次而已，来几次而已。面对眼前不请自来的年轻人，屋主忍不住动怒。我看你很多次这些东西那么多。 没有，那本来就是在里面的话，自己的屋子被闯，面对吊嘎男还想狡辩装没事，干脆转过头来跟警方告状。这门拢锁起来啊，拢袂当离开，还甲我弄牌。仔细看看，原本干净的房间，全都被搞得乱七八糟，不是用过的塑胶袋，就是喝剩的饮料，杂物堆满地。原来这名短裤男早就不是第一次偷跑进来休息。有一个房间吧，然后他就自己跑进来睡觉，楼下也换新的，1楼的锁也是新的。 附近住户人心惶惶，纷纷把锁头换新。范闲连续多次闯入这栋公寓顶楼的小房间，让家人以为他只是出门上班，但被抓到当时他却在里头呼呼大睡。原来这名36岁的闯屋男，过去有窃盗以及毒品前科，出狱之后老是找不到工作，这回失业2个月，怕被家人发现，每天正常出门假装上班，却是跑到民宅窝着，会被发现，竟然是因为他把便当丢进水塔。就是把一些垃圾丢到水塔里，水电师傅就说，为什么那个你们的水塔很奇怪，里面被丢了一堆吃过的便当。他进入公寓顶的哈，在那个空屋里面。 空屋里面睡觉哈，那因为打呼声太大声哈，那被2楼的那个房客发现有异样哈。离谱行径，除了得赔偿屋主所有损失，擅自闯入民宅也被警方依法送办。把别人家当旅馆，躲在里头吃饭睡觉，这休息的代价还真不小。记者陈子芬、何慧荣台北报道。